手臂，别撞到你。你为什么这么客气？是因为我对所有人都这样。我给你拿了一点下航的那个坚果宽水，然后还有一点那个我们的挂耳咖啡。谢谢，直接好，谢谢。我现在在厦门机场，今天我将要去杭州，在海外漂流了1个月，终于要回家了。杭州。今天是远机位，需要乘坐摆渡车。好嘞。这里是在2号登机口。好嘞，谢谢。好，登机牌已经办好了，明年这个时候来厦门机场，估计就只能去翔安了。充电宝带不了了，现在工作人员带我去邮寄。在厦门机场还是挺便民的哦，充电宝没有符合3C 认证，这里还可以让你邮寄。现在去休息室吃点东西吧。又回到了熟悉的头等舱休息室。你好。你好。登机口在19号，好嘞，摆渡车。好，谢谢。这里面有沙茶面可以试一下。好的，谢谢。有啥现在？现在有沙茶面跟鸭汤面，还有这个马椒鱼蹄。哦，可以帮我拿一点马椒鱼蹄吧，少一点。好，要给烫点青菜吗？哦，烫点青菜，不要汤哦。稍后来取。好嘞，好嘞，好嘞。这排骨，这原来是排骨，这不就是卤肉吗？这就是休息室的全貌。像这休息室其实味道还不错的，虽然休息室小，但是它的吃的多又丰富。这休息室的新品尝一下。登机了是吗？哪一班？杭州。杭州可以了哈。OK， 好。我们走右边下楼。好，谢谢。因为它上一段接的是国际航班，所以说需要从这个廊桥口走。今天搭乘的机型是波音737。你好，你好，里面请。好，谢谢。好嘞，好嘞，帮我，谢谢您，辛苦了。不用吧，我自己来吧，谢谢您。厦门航的标配拖鞋和沃夫的矿泉水。好嘞，好嘞。麻酱菠菜，然后还有一个海鲜羹，还有一个面点吃热点，一个小产品物资，那随时我帮你准备一下。可以的，好的。这个设计就非常的适合观赏外面的风景。谢谢。好，谢谢。这个汤呢，喝的时候小心一点。好，我懂。不适合思维，谢谢。用完了。不是很符合这个口味。那边周总帮你说一下。哦，可以。你小心手臂，别撞到你。你为什么这么客气？是因为我对所有人都这样。哦，好吧。小心哈。我看那个本子上加了别的航空公司的一些小周边然后但是我们好像公司确实感觉那个没有人家弄的那个那么可爱。对，给你拿了一点下航的那个坚果宽水，然后还有一点那个我们的挂耳咖啡。行，对，好嘞。在路上。好嘞，好嘞，好嘞，谢谢。不客气。没事，谢谢。安全带扣好，系紧。是，真贴心。谢谢。好，谢谢。中国最著名的。谢谢，直接好，谢谢。好。杭州对世界上最不重要的对人。排路长相伴。好。坐小车。哦，要坐小车啊？好嘞，喂，谢谢。先生，你小心拿。谢谢，谢谢，拜拜。落地了，好冷啊。终于到了，漂了1个月，出发的时候还是穿着短袖，回来的时候已经冷得要爆炸了。